2016年，AlphaGo 的惊天一击让我们看到了 AI 的潜力。今天，它的创造者正在重新定义人工智能的未来。在上个月的一场播客访谈当中，Google DeepMind 的副总裁 David Silver 首次公开透露，当前 AI 依赖人类数据的范式已经接近天花板，将要走向自主学习的经验时代。与此同时，他和图灵奖得主、强化学习之父 Richard Sutton 联名公布的《The Era of Experience》经验的时代的文章，总结了当前 AI 发展的瓶颈，也指出了技术突破的方向，引发了业界的广泛讨论。这组强强联手的黄金搭档所提出的预言值得关注。David Silver 是 DeepMind 的首席研究科学家，曾经领导了 AlphaGo 还有 AlphaZero 的强化学习研究，并且担任 AlphaStart 的联合负责人。他的老师 Rich Sutton 是强化学习之父，在2024年，也就是去年，刚刚获得了计算机最高的荣誉图灵奖。他俩在文章的开篇是这样说的：我们正站在人工智能新时代的门槛上，它有望达到前所未有的能力水平。新一代智能体将主要通过从经验中学习，获得超越人类的能力。本文探讨了定义这个即将到来的时代的关键特征。近年来，人工智能通过对大量人工生成的数据进行训练，并结合人类专家的视力和偏好进行微调，取得了显著的进展。大型的语言模型 LLM 就是这种方法的典范，它们已经达到了广泛的应用型的水平，既可以写诗，又可以解决物理问题，还可以诊断医疗问题和总结法律文件等等。但是 AI 需要依赖人类的数据进行训练，而专家警告，高质量的数据即将耗尽。同时，通过训练人类的数据 ，AI 像一位永远的学生，只会模仿，无法真正的实现超越。由此，他们认为过去主要是人类数据的时代，而未来将主要是经验的时代。过去 AI 像学生，依赖人类的数据去学习；未来 AI 像生命，从自己的经验当中去进化。第一个获得数学奥赛奖牌的 AlphaProof 以及横空出世的 DeepSeek 都展现了这个趋势。未来除了能够从海量经验数据当中学习之外，智能体还能自己栖息于经验流中，而非短暂的交互片段。他们的行动和观察将充分根植于环境，而不是仅仅通过和人类的对话进行交互。他们的奖励将基于他们自己对于环境的体验，而不是来自于人类的预先判断。他们将根据经验进行规划或者是推理，而不是仅仅的以人类的方式进行推理。他们认为这些方向的创新会迅速地推动人工智能向真正的超人智体迈进。经验时代有4个关键的特征。第一个特征是持续的经验流，也就是说不再是碎片化的对话。智能体将在时间的长河当中学习，像人类一样的成长。智能体将在持续的时间流当中学习和行动，而不是像当前的大语言模型这样一问一答的形式。像现在这样是比较短暂的交互片段。而在未来，智能体能够进行长期规划、适应还有自我改进，实现比如说像是健康管理、语言学习还有科学发现这样的长远的目标。第二点是丰富的行动与观察，智能体将不只是聊天了，它能够动手实践，探索人类未曾想过的策略。智能体将不仅仅是通过文本对话，而是通过更丰富的接口，比如说像 API 调用、操作计算机的界面，还有传感器的数据和数字的世界乃至物理的世界进行自主的交互。这能够让智能体能够自主地去探索、适应环境，并且去发现人类可能想不到的一些办法。第三个是根植于现实的奖励，智能体的学习目标将不再是仅仅依赖于人类基于预判给出的反馈或者是偏好，环境会自然地告诉它什么是真正的正确，这样智能体就能够突破人类评价带来的天花板，发现超越人类认知的策略。
最后一点是基于经验的规划和推理。当前的大语言模型的推理大多数模仿人类的思维过程，经验时代的智能体可以学习更高效的，甚至是非人类的思维推理方式。更重要的是，推理必须根植于和现实世界的互动，通过建立世界模型，预测行为的后果，并且根据实际反馈进行检测和修正。这样才能够克服人类思维的谬误和偏见，发现新的原理，而不是成为现有知识的回声。这些新一代的自主行动的智能体可能带来一些负面的影响，比如说就业冲击、安全风险，还有伦理问题等等。但是正面的影响看起来更多，吸引人们去探索。自主行动的智能体将会是真正的个性化的助手，可以在健康、教育、专业领域提供长期的适应性的支持。另外，它们也能够加速科学发现、自主设计和进行实验。最后，它还能结合任务的广度和自主发现的能力，创造出既通用又创新的 AI 系统。以上就是这篇文章的主要内容了。我记得在2024年年底的时候，伊利尔做了一个非常轰动的演讲，宣判预训练即将结束，因为人类可用的数据已经压榨到头了。随着互联网训练数据供应的日益枯竭，人们越来越担心这种扩展方法的可持续性以及可能出现的数据瓶颈。今年，Epoch AI 更新了它之前对于人工智能研究人员何时可能耗尽数据时间的估计。目前的数据存量可能比之前预期的要长一些。这张图就是这个团队最近根据令牌的数量估算的可用于训练模型的有效数据总量。这也可以说是咱们人类共同拥有的数据财富了。Common Core 是一个开放的网络爬虫数据存储库，经常用于人工智能的训练。据估计，它包含的令牌数量中值有130万亿个，以索引的网络包含约510万亿个标记，而整个网络包含有3100万亿个标记。此外，图像的总存量估计有300万亿个，而视频的总存量估计有1350万亿。尽管数据可能耗尽的时间点受多种因素影响，Epoch AI 研究团队根据当前的情况还是进行了预测。这个说法是比较专业了。他说的是，在80%的置信区间内，当前的训练数据库即将在2026年到2032年之间得到充分利用，也就是那个时候我们就没有数据可以用了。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目前大家比较普遍的做法是使用合成的数据生成，或者是数据增强，但它们还是会不同程度地影响到最终的表现，而它们的有效应用仍然需要更多的了解和观察。这次 David Silver 和 Richard Sutton 从经验中学习的方法是另外一种解决数据耗尽问题的途径。另外，我觉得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是24年3月，黄仁勋集齐了《Transformer》这篇论文的7大作者到英伟达的 GTC 大会。当时，《Transformer》这篇论文的第一作者 Ashish 有2段话非常的让人印象深刻。I mean, two lessons that I was reminded of constantly, especially during the time of the Transformer, was I started tasting some of the bitter lesson when I was in grad school, when I was working on machine translation, where I felt like, hey, I'm not gonna, I think that gradient descent, the way we train these models, is a much better teacher than me, so I'm not gonna learn these linguistic rules, I'm just gonna ask gradient descent to do everything for me. And the second piece was that, you know, I mean, just quoting from the bitter lesson, the general architectures that can be scaled are ultimately going to win in the long run. Today it's tokens, tomorrow it's actually the actions we take on a computer, and they'll sort of start mimicking our activities and be able to automate a lot of the work that we do. The transformer was self-attention in particular, as we were discussing, it had this quality that was extremely general. And it also made gradient descent happy, and the second thing it made happy was physics, because I guess like something I did learn from Noam over time is matrix multiplications is a good idea. So let's try to make accelerators happy, and both those. 第一段话里头，他2次提到了 The Bitter Lesson。在 AI 界，The Bitter Lesson 对标的就是基于经验的强化学习方法。
因为作为强化学习之父的 Richard Sutton 教授，在2019年的时候写了一篇名为《苦涩的教训》的小短文，发在自己的网站上。他探讨了人工智能近几十年来发展所走过的弯路。对于未来，他给出了自己的看法。他认为那些最能利用算力的通用方法，往往是最强大的。而在算法结构上做出的创新尝试，则可能会被算力的巨大优势所淹没。利用算力才是王道，在其基础上搜索和算法才能带来技术水平的长期提升。Don't know if folks here know, but we kind of failed at our original ambition. We started this because we wanted to model the evolution of tokens. It wasn't just linear generation, but text or code evolves. We iterate, we edit, and that allows us to potentially mimic how humans are evolving text, but also have them as a part of the process. Because if we naturally generate it as humans are generating it, they can actually give feedback, right? Oh, you didn't tell me. Like, oh no. Predict the next token. Yeah, so I mean, all of us read Shannon's papers, so yeah, we were like, no, let's just do language modeling and perplexity. But that has not happened, right? And I think that's also where that's also, I think, that's connected to intelligently organizing your computation well, right? And that goes for images as well, right? I mean, diffusion models have this interesting property that they're iteratively refining and improving. We don't even have that. And yeah, I mean, this fundamental question of what knowledge should exist within the model, what knowledge should exist outside it. Retrieval models, RAG, I guess RAG is one instance of this, and also that goes for reasoning too. What reasoning should be done outside with symbolic systems, and what reasoning should be done, and it's largely an efficiency argument. I do believe that large models will ultimately learn the circuits to do 2 + 2, but if you're阿什西的第二段话里说，他们在最初的目标上面没有取得成功。开始这个项目的初衷是想要模拟 token 的演化过程，这样不仅可以模仿人类如何发展文本，还能够将它们作为这个过程的一部分。因为如果你能够像人类这样的去生成内容，它们实际上就能够自动的提供反馈。他的这个想法其实是和强化学习有点对应的，就是 agent 不是直接的学习人类的语言技能，而是自己去和外界的环境交互，完成整个语言生成的演化过程。他们团队一开始的思路和 David Silver 还有 Richard Sutton 是类似的，结果可能没有实现，或者是人多想法就多了，方向走偏了，非常让人感慨。他们原始的想法没有成功，才不小心做成了 Transformer 模型，才不小心促成了 ChatGPT 的诞生，才不小心塑造出了那么多影响全世界的大语言模型。你对基于经验的 AI 新时代有什么看法？你觉得未来哪些方向最有可能不小心搞出新突破呢？欢迎留言告诉我你的看法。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见。